直播小帮手，电容式麦克风，电容式咪头，附赠防风海绵罩，耳颈设计防喷罩，可任意弯曲。360度麦克风支架，稳固支撑，免软体，只需将麦克风插上电脑即可使用，音质纯净、流畅自然，可使用电脑录制声音，将歌声、说书录制下来，也可搭配电脑直播、唱歌、娱乐使用。实际声音效果测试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的说书时间，我是喜特公约的小编 Amber。今天来为大家介绍的这一本书叫做《原子习惯》，细微的改变带来巨大成就的实证法则，全部都写在这本书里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的 Podcast， 我是喜特工业的小编 Amber。今天教大家一些生活上非常实用的小技巧，那么请记得拿出笔，我们来